与264这款发动机容易呲气门，我已经聊过很多遍了，我再重申一下。M264 发动机是一款非常优秀的发动机，它和274一样，它们俩最大的区别是出生年代不一样。264可谓是生不逢时。我们都知道，宝马的发动机温度要比奔驰的发动机温度要高，所以呢，宝马容易漏油，容易漏水，奔驰要好得多。这样一讲你就明白了，264的温度要比274的温度高，所以呢，264容易呲气门。那温度为什么会高？我之前也解释过，因为多了一个颗粒捕捉器。颗粒捕捉器需要再生的条件就是升高排气管的温度。M264恰巧也是第一批带颗粒捕捉器的机子，再加上厂家对他们的产品过度自信，所以没有附加的散热措施。你像后来厂家也挺聪明了，254发动机、256发动机都装了一个导风槽，它这个导风槽连到我们的电子扇，即使你是原地怠速，发动机保持运转，可以通过电子扇主动散热。另一方面呢，通过发动机的软件，你原地怠速超过半个小时，它自动熄火，这样的话就会有效的保护我们的发动机。所以装配264发动机的车主就要注意了，你们在平时开车的时候，尽量的减少原地怠速，尤其是不能车子停了停着，发动机启动着，然后在那吹空调、听音乐。当然，我讲的是尽量减少。你比方你等个红绿灯，对吧？你几十秒钟，你不能把车子熄火吧？所以大家也不要认死理，减少并不能避免，这个没办法。我在这里讲的是一些正确的用车习惯，可以尽量帮车主减少这个故障的发生。这也是通过我们大量的经验总结出来的，希望对我们的奔驰车主有所帮助，好吧？接下来我们继续维修这台264。